高血压总是降不下来，小心是打呼噜惹的祸。大家好，我是梁医生。你有没有高血压的问题啊？那很多朋友啊，血压比较高，吃了降压药，发现效果还不好，并且随着时间的延长，血压越来越高。如果说你这个时候还会伴有打呼噜的习惯，小心有可能是打呼噜导致的。听到这儿，你觉得这个不对吧？怎么打呼噜和高血压还有关系了呢？你还别不信，打呼噜真的有可能会导致高血压。但是呢，这个打呼噜啊，它和普通人的呼噜不一样。普通人打呼噜，它是一个比较均匀的呼噜声。但是呢，如果你发现你打呼噜的时候会出现暂停的情况，并且这个暂停的时间大于10秒钟以上，你要小心，有可能你得了一个病啊，叫做睡眠呼吸暂停低通气综合征。你看这个名字，首先睡着了觉，出现了什么问题啊？呼吸暂停了，这个呼吸暂停要大于多少？要大于10秒钟以上。那么造成了什么问题啊？造成了低通气，也就是你口鼻吸入的这个气啊，吸入的氧气要少于我们平时的30%到50%以上。那会造成什么问题呢？首先容易造成我们身体的血氧饱和度下降，甚至会下降3%到4%以上。你看我们人类白天你需要呼吸，需要氧气，你晚上睡着了觉照样需要呼吸，需要氧气啊。但是如果你睡着了觉之后你的呼吸睡眠暂停，你呢有10秒钟以上吸不进氧气，并且呢总是会断断续续的出现，那这个时候就会导致睡了一觉之后，到了早晨发现身体又乏又累，一点都不解乏，发现睡了一觉之后反而身体更乏累了。还有些人呢会出现这个记忆力也下降，精力也衰退，甚至呢会出现精神状态的改变。那这个时候就要小心了，有可能是这个睡眠呼吸暂停。那怎么去确定呢？那首先最简单是让你的对象晚上睡着觉之后听一听，看看你有没有在睡着了觉打呼噜的时候出现这个呼吸暂停的情况。那数一数时间大于10秒钟就要警惕了。那最准确的是去一下医院里面去检查一下，看看有没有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情况。那什么原因导致的呢？那最常见的呢，我们说有中枢型，还有呢阻塞型。那中枢型的话是在大脑里面出现的它呢导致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，但是呢几率比较小，10%左右。大部分人呢都是我们的口鼻出现的一些问题，比如说呢鼻子出现了像鼻炎、鼻中隔偏曲，出现呢鼻部有息肉，出现了鼻甲的肥大，各种各样的鼻部疾病导致鼻子吸不进气去，你呢就得用嘴呼吸了。那如果说呢你口腔再出现一些问题，比如说呢出现一些这种软腭的松弛，出现呢扁桃体的肥大，出现悬雍垂的肥大，出现呢我们本来这个咽部它的构造它呢这个通气量就比较小，咽部狭窄，那么这个时候呢就有可能会造成这个吸气不顺利，出现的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了。好多的人呢还有和这个舌体肥大呀、舌根后坠还有下颌的一些问题是有关系的。那如果说呢你有这样的原因，那导致了这个睡眠呼吸暂停之后它出现的问题其实非常多。它呢特别容易会出现呢打呼噜、夜间憋醒、睡不死，甚至呢总是睡着了觉之后再醒来的这样的一些情况，那导致你的睡眠质量降低。那到了第二天呢会出现呢这种嗜睡的情况，出现呢昏昏沉沉、不清醒、乏力，甚至有些人呢还会出现这种认知障碍，出现记忆力下降，有些人呢发现脾气性格都改变了，甚至还会影响到男性的性功能。你说他的问题多不多呀？这些问题还都是小问题，它会呢大大的增加高血压的发病几率。那么据统计呢，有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综合征的人群中，有50%以上的人都会有高血压的情况。那并且呢还会增加像心脏病、心脑血管疾病、糖尿病的发病风险，并且呢还会增加慢性肺炎性心脏病的发病风险。你说这个打呼噜它厉不厉害呀？所以说呢，如果说呢你有这种打呼噜，并且有这种睡眠呼吸暂停的情况，赶紧去医院里面查一查，查完了之后有相应的问题，我们就要治一治了。那比如说呢你有这种鼻炎的问题鼻子里面有问题的这种情况，我们呢就需要相应的去我们这耳鼻喉科去治疗。那如果说呢你口腔出现了像这种扁桃体肥大或者有这种阻塞的情况，也需要相应的治疗。
并且呢，如果你有这种吸烟啊、喝酒啊、肥胖啊这样的问题，那需要减肥了，需要运动了，我们身体瘦下来，我们咽部呢也会慢慢的瘦下来，瘦下来之后啊，这个呼气啊、吸气啊，它呢就会更加顺畅一些。那如果说呢，你已经是这种重度的睡眠呼吸暂停的情况，那这个时候可能就要上一些这种呼吸机，或者是上一些这种帮助我们通气的这样一些设备，让我们呢去更好的去达到一个通气的效果了。并且呢，还可以去抬高我们的床头。还有很多人呢，这个睡不着觉，去应用一些呢镇静的药物。那镇静的药物有可能会导致我们的肌肉松弛，加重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情况。那并且呢，如果你有一些疾病，比如说呢有甲状腺功能减退，是有可能会出现这个睡眠呼吸暂停的。那可能呢，我们就去应用一些呢治疗甲减的一些药物了。那么这是呢我们比较常用的一些治疗方法。那么如果说呢你的这个问题比较严重，那当然呢在医生的指导下来去使用一些方法和治疗一些手段，才是效果比较好的一些方式。好，本期课程到此结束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可以长按点赞强烈推荐一下。更多健康知识请关注我。